没事没事，好好好，下回再来啊！慢走啊，拜拜拜拜，好走了走了。大哥，我想问一下，袁总的家住哪里啊？啊，袁总。 呃，其实那一场戏是,是杀青嘛，只有我跟俊俊两个人在那个房间了，啊、对不对？啊、他们都已经杀青了，对不对？<吧>所以你干嘛还要接话呢？好吧、啊，<laughs> 那个是怎么回事？<laughs> 我是也是事后才知道的。<laughs> <laughs> <laughs> 那天我喝了很多，然后你喝的也不少。这样，呃，其实杀青宴其实我们早就那个杀过了，就是大家都在那。 就是在天津的时候，然后天津拍完了就杀青宴。但是我和峰哥在黄河有戏，所以我们小部队就去了那个了对，在黄河有河。嗯、呃，然后其实那天确实喝,喝多了啊，就是已经喝到就是已经感觉是断片我真的发生什么我不记得，因为发生什么。 早上起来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儿？因为确实，<laughs> 怎么说呢？这一个月，一个啊，不是两个两个月吧？将近这两个月相处下来，呃，说实话，大家的情感都是挺深的，就是感觉像特别亲密的战友一样。就是有时候，呃，各种戏，就是你你他看到对方的缺点，我看到对方的不对，我们都会提出来，呃，就是让对方尽量做到完美。 就是我们，所以说这两个月下来，而且很累，这戏确实是挺累的。就是，呃，不管是从时间还是说是拍摄量，大家都挺辛苦的。包括我和峰哥，还有大家打戏，或者是呃，而且那是夏天，我们拍的是冬天的戏，就是在天津的时候。说重点特别多。我这个是什么？我刚想说。说了这么多，我没听到重点什么重点。 为什么挂我身上？重点就是，呃，感情深嘛，就是酒喝多了，感情深，感情到了，所以才这样子。对对对，<laughs> 好，一生一气走。<好> <laughs>